在 Stockholm 你必须要爬上爬下，因为路都是弯弯曲曲，但是空气很好。昨天就是从帕拉曼的下面这个桥走过来，但是没有上到这里。这是一个梯形，马蹄形的一个入口。展示了这个古时候的炮。那是入口。大概是卫兵队长出来巡哨，并不是换班。他从刚才的第一次拍的那个地方一直巡到现在这里，已经在上面。我刚看完了宝藏厅，还有地坛的那个 apartment。现在出来，这都市的景观非常壮观，天气又好的时候，真的是很漂亮。这是出了皇宫，面对的皇宫的，这是侧面。皇宫的侧面，刚才我是从正面进去。这是一个钱币跟扑克牌的展示博物馆，通卡可以用。里面也不便进去拍了。全世界从早期到一直到现代的各种都有。这是在外面的展示厅可以卖的，为那个复制品。这个博物馆就在皇宫的旁边这里。很多游览车开进来，现在旅客越来越多，都是来看宝藏的。这个老人在上面玩铁球，倒是最接近红球的上瘾。这边是最接近黄球的这一。刚刚右边这一间就是，古物博物馆。他们的卫兵竟然可以跟观光客聊天。
恰好是绕了一圈，刚刚是在上面。这一堆有很漂亮的建筑物，我不晓得这一间是什么，等一下要查地图。是来看武器的博物馆，这是皇宫的里面唯一能够拍的地方，因为进去以后都不能拍了。那个小姐说里面等一下一点钟有 Organ 的 concert， 哇，很壮观的骑士队。马真的会跳舞，很整齐。